中山高南下路段在23日的深夜发生一起严重车祸，有两部自小客车疑似是因为变换车道不慎碰撞，双双翻覆，造成了三死一伤的悲剧。而有目击的驾驶就在网络的贴文上面指出，事发当时疑似是因为双方在追逐才酿成了车祸。不过呢，详细的肇事原因还有待警方来进一步调查厘清。翻了嘞。车体扭曲变形，几乎成为废铁，还不止一台。国道一号云林路段南向237.5K 处，昨日深夜发生严重车祸。从现场画面可以看到，一旁护栏几乎被撞断，车壳散落一地，银色小客车全毁，严重扭曲变形，几乎变成一团铁球。车内50岁廖姓女子更遭抛飞在地，趴卧在国道上，当场失去生命迹象。49岁的郑姓男子更受困车内，只露出半截身体，失去呼吸心跳。另一台黑车也几乎全毁，车上22岁肖姓男子当场失去生命迹象，23岁邱姓男子轻伤，送医抢救后三人都宣告不治。后方车辆拍下事发后的惨况，画面十分惊悚，并指出这两台车在西螺就开始追逐，疑似追车酿祸，但详细案情仍待相关单位调查厘清。接着转换焦点，带大家来关心到的是政治消息。备受关注的金华城弊案，现在检方正在全面清查是否有不法金流，而警联呢也在威金集团总裁沈庆金6年前和他的贴身司机的一起恐吓取财未遂官司当中，找到了疑似金流的破绽，很有可能会成为重大的突破口。而沈庆金他也被爆出曾经有带3名女子开房，而且还带了好多亿元到澳门去。威金集团主席沈庆金和台北市议员应小薇一前一后的走上囚车。今天传出，他们疑似在多年前在台北一间高级饭店开房住宿。根据《金周刊》报道，王姓男子从2013年至2016年担任沈庆金的贴身司机。离职后，突然在2018年传了多封简讯给沈庆金，疑似在暗示自己先后掩护他和应小薇等3名女子开房，借此索讨封口费。因为内容中提到饭店住宿日期要调录影，出入房间的是应议员跟你，拿我的房卡谁先后进房，只是要我应得的。你跟名嘴女在澳门一同住房，要求咪陪你睡，我都装不知道。更关键的是，根据《金周刊》报道，司机疑似指控沈庆金要求自己在澳门帮忙洗钱，因为他在简讯中抱怨要调我总共报几次海关，带港币怎么又是换成台币？那是我拼命冒着被海关扣押、押滞留还被查税，喝上10几趟，好几个亿。司机借此要求沈庆金再支付封口费，结果被反告恐吓取财未遂。而金华城案另一名被告朱雅虎，当时也以办公室主任身份作证，请咬司机说，如果不交付30万港币，就要跟某澳门集团合作，把沈的事情都公布出来。虽然台北地院判司机有期徒刑3个月定谳，但究竟沈庆金当年透过司机在澳门等地巨额换钱有何用意，已成为专案小组追查行贿金流的重要线索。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涉贪遭收押，检联持续在追查金华城案的行贿金流。另外，针对2021年推动的北市科招商案展开调查。金周刊呢日前就爆料指出呢，柯文哲是民众党资金的总操盘手。此外呢，检联在追查北市科案，因为其中有2场的关键会议里面呢都是柯文哲亲自主持而且才是的，但是过程中却没有录音也没有录影，不但严重违反了决策程序，图利罪证恐怕是比金华城案还要更加明确。一旦掌握了异常金流，柯文哲恐怕将会面临罪行10年起跳的违背职务受贿重罪。那我们参考其他以前总统候选的例子，我们是用那个钱去要设一个个人的办公室，长期要用的。
民众党主席柯文哲曾说，他买商办是参考别的政党，其他党内金流他都不太清楚，但近日却遭打脸，民众党资金的总操盘手就是柯文哲本人，还违反党政军条款坚持投资媒体，现在北市柯招商案更恐让柯文哲面临10年以上重罪。不过这件是乌龙了，我就觉得他不是污钱的，他是乌龙的。根据《镜周刊》报道，检联追查北市柯案，本来该地仅限生技、医疗等产业，却变成产业不限类别。且柯文哲主持的两场关键会议都没有录音录影，说好的公开透明拢是假。若被查到异常金流，柯文哲就是违背职务受贿罪，至少得关10年以上。更有知情人士爆料，民众党基金会的资金，柯文哲几乎全权掌握，账还管得很细，甚至轰其他的党员们，3个月78万的交际费太多了。不过与此同时，他却花了4300万买下暨南路的商办。柯文哲更坚持要违背党政军条款，用民众党的资金投资媒体，就算幕僚反对，他还是坚持要赌一把。不过详细案情仍待相关单位调查厘清。针对《镜周刊》报道，今年5月柯文哲不惜违背党政军退出媒体，主动要求呢要合拨100万元来投资某家的媒体公司。对此，民众党稍早也发布了声明，强调从来就没有投资过媒体，并且痛批《镜周刊》已经失去了公信力。民众党24日上午发表声明，痛批《镜周刊》刊登科幻报道内容偏含沙射影，标题杀人，并强调民众党从来就没有投资媒体。报道内容究竟是简连乱放消息带风向，还是道听途说拼凑抹黑？社会大众早有答案。镜周刊蓄意误导视听大众，执意拿错误的资讯来混淆视听，意图以简连人员的口吻影射民众党，又再次凸显了民进党执政下党检媒一体的共生集团，已经成为了破坏民主法治的罪魁祸首。北市柯园区开发过程疑点重重，除了决策大转弯，更犹如金华城案的翻版。目前检联已经锁定5大疑点，要来追查。由于北市柯的 T17、T18 地上权经营权，由于柯文哲搭档竞选的副总统候选人吴新盈家族企业星光人寿得标，不仅从仅限生技医疗相关产业放宽为不限产业类别，偏离最初的产业园区政策目标，外传有家港商还被劝退未能投标。该公司老板的背后就是 NBA 直男曼菲斯灰熊队老板佩拉，星光集团投标时更免付投资计划书，引发土地争议。简联上个月底以证人身份约谈时任台北市产发局长林从杰、地震局长张志祥，连日来又约谈多位台北市政府承办的基层公务员到案，发现 T17、T18 免投资计划书是柯文哲自己签准的。这个案子不像金华城案，柯文哲将责任甩锅给都委会委员审查，或者是指定副市长当专案管理人，而是仅在市长室的4人小组会议就拍板定案。馆长陈之翰，他经营的健身房成吉思汗昨天遭人砸店，有名男子呢是手持木棍先下车砸玻璃，接着呢还开车冲撞店面，而男子砸店时呢疑似用力过猛，自己还摔倒在地。犯案之后他是开车落跑，但是依旧遭到警方围捕到案。他被问到为什么要这么做时，他说是来为自己讨公道的。帮手男手持木棍想砸爆馆长健身房玻璃，没想到一个用力过猛，竟不小心跌倒。我要给我自己讨公道的。讨什么公道？想要讨什么公道？这名43岁的陈姓犯嫌公称，他要替自己讨公道，才在昨日上午开着宾士冲撞馆长陈之翰位于林口的健身房。透过监视器画面可以看到，当时陈贤开车至陈吉思汗林口店，并拿着棍棒下车朝门口玻璃狂砸，结果挥没几下，陈贤就不小心摔倒了，木棍还断成两截，陈贤只好回车上驾车倒退再撞健身房。警方获报后
一个小时便逮到了人。这位包手男的干弟也透露陈贤犯案的原因。之前在直播人数有好几千人嘛，啊，还有就是公布他的前科啦，还有他的个资啦，所导致他现在没办法正常生活，也没办法工作这样子。所以他心生不满，就去砸馆长的店吧。据了解，馆长过去与三重加盟店纠纷时，陈贤正是员工之一。疑似在网络上对会员呛声，馆长就在直播中点名并公开他的长相、个资及前科。陈贤因此找不到工作，才报复馆长。馆长的健身房遭到砸店，对此他也出面表示，他觉得呢，正常脑袋的人是不会干这种事情的。他还说，肯定是拿钱办事。我觉得这个社会就是现在变成这样子，我也没办法。所以不排除说后面有可能政治的成分在，这后面肯定有人。嗯、这个人是角头哎、欸，你们调查资料，这个人是混兄弟的、欸，就跟保和会那个人家警方一查，全部都前科，全部都。你懂我意思吗？你正常脑袋的人不会干这种事。这样脑袋的人会拿枪去杀人家吗？这样脑袋的人会这样撞吗？啊、这肯定是拿钱办事嘛，这我百分之百。这个就靠我们的新北检跟我们的警方一定看他怎么查。那如果说他是真的这样要结案，那我也没办法。司法不是我们控制的，那就是大家可能我比较衰。那我生意，我说实在话，不用再什么纠纷，我跟任何人都没纠纷，我永远都在上班嘛。各位每天可以看我直播，我这么多公司要管，我有这么多事情要处理，我每天都很忙，我没空跟他纠纷。纠纷就是一定是直播上的，那、啊、直播上你说叫纠纷，那些政论节目的名嘴出去，每个都要被车撞，但每天都在制造仇恨的，大家都要被撞，不是吗？蓝的撞绿的，绿的撞蓝的，讨厌白的撞白的，白的现在也有啊。也有很多在做 YouTube 啊，我觉得这个社会如果是这样，但是我觉得这个都不单纯的。